字数不堪，刻不满相思过往。啊，这谁布置的？不会是你吧？看着我干嘛呀？传回去。哎呦，这么早叫我干什么呀？我都说了，每次……哇！天哪！哎，怎么这么多花？哇！谁弄的？都是我喜欢的。哇！哇！桌子上也有啊，好漂亮啊！这谁布置的？啊，这谁布置的？不会是你吧？怎么可能啊？之前是家里没有管家，既然来了新管家，自然要把这个家好好布置一番了。哦，新管家，看来这个新管家呀，跟我还真是投缘。布置的花都是我喜欢的，是不是？嗯。你做这么多盘肉干什么？啊，这每盘肉啊都是不同的厨子做的，你尝尝，哪个最符合陈府的味道？陈府的味道？我之前跟你提过那个。啊？哦，这些不会都是你布置的吧？是新来的管家说陈府的厨子做菜好吃。鬼白，以后县衙的厨子也给我按这个标准炒。是。哎，奇奇怪怪。就是这个味道。跟厨子说，就按照这个味道来做啊。哦，知道了。不行，浩雪汤还有新品没弄完，我赶紧去啊。哎，那这肉，可以拿走吗？当然可以。谢谢啊，谢谢你的花。